暖暖的彩虹画笔。从前有一个小女孩叫暖暖，她非常喜欢画画，每天都会拿着画笔和画纸来描绘自己丰富的想象力。一天，她在家里发现了一支特别的彩虹画笔，这支画笔非常独特，笔身闪闪发光，还散发出美丽的彩虹色光芒。哇，这支画笔好特别，妈妈，我可以拿来画画吗？当然可以，暖暖，你就用它来创造出美妙的画作吧。暖暖拿起这支彩虹画笔，开始画一个绿油油的草地。突然，画作上的草地渐渐出现在暖暖眼前。天呀，我的画成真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支神奇的画笔居然能把画作变成真实的景象，暖暖开心极了。她开始用彩虹画笔画出各种各样的美丽景色。他画出了五彩斑斓的天空，小鸟开心地在天空任意飞翔，还画出了繁花似锦的花园，蝴蝶闻香而来，翩翩起舞。这时，暖暖突然意识到，既然这支彩虹画笔能够实现我的想象，不如我用它来帮助他人。于是，他决定用彩虹画笔去帮助身边的人。首先，他画出了一座崭新的学校，让学生可以在这好好学习。他还画出了清幽宜人的公园，让老人能够在这里散散步，让小孩子能够在这里玩耍。村里的孩子和大人们都很高兴。谢谢你，暖暖，你让我们整个村子都变得更美好。因为暖暖的画笔，村民们拥有了更完善的场所。暖暖的父母也为他感到骄傲，因为他不仅用彩虹画笔为自己创造了美好，还用它帮助了他人。暖暖善用自己的才华和能力，不仅可以让自己快乐，也能帮助他人，共同创造更美好的世界。暖宝们要记得向暖暖学习哦。今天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